喂，妈，哦，在外边吃饭呢，跟我女朋友吧，还能谁呀？怎的，我就不行有女朋友啊？好看吗？当然好看呢。我给你形容一下啊，她今天穿了一身黑裙子，黑胶鞋，头上还带朵小花，可漂亮了呢。盘点无法描述的缘分。是在说我吗？啊？啊，我跟我女朋友说话，没事吗？那个。啊，你非得跟人说啥话呀？哎呀，行，等会儿啊，美女，江湖救急，我看你长得心慈面善的，你能帮我接个电话吗？让我爸催婚，你帮我接一个，就一句话就行了。喂，阿姨你好，我是您儿子女朋友。哎，谢，帮我个大忙，你，哎我美女，你屏幕给我震碎了，你威力这么大呀？不是，这原来就是这样的，你怎么碰瓷儿啊？不可能，我刚才跟你说明明是好好的。那你什么意思啊？你给我修上啊。你要多少钱呢？那是钱的问题吗？这电话是我爸临走时留给我的礼物，特别珍贵。这么的吧，你微信给我转50块钱。你不就是想要我微信吗？哎，等一下。那个我吧，一个外地人，初来乍到的，人生路不熟，我能跟你打听个道吗？哪儿啊？我想问一下，去你心里的路怎么走？别走啊，别走，带上我呗。Hello， 又见面了。你是在跟踪我吗？没有，我是来要昨天那50块钱。你有事吗？等一下，能借一步说话吗？什么话呀？这边来，哎，你别抓我，这旁边这么多人。没事，别怕。原来你生气都这么可爱啊！你这么说话显得你很没有礼貌。我觉得在爱情面前，礼貌应该往后稍一稍。你都不问问我有没有男朋友吗？不重要，我喜欢你是我的事儿，跟你无关。关键我妈妈告诉我，遇到喜欢的人呢，就勇敢表白，错过了多遗憾呢。阿姨说话是挺好听的，是吗？啊，我忘了昨天你跟你婆婆通过话啊。谁婆婆呀？你未来婆婆吗？你看你笑了，有希望。我觉得你像渣男。那你看怎么定义渣男？普通渣男呢，是把套路用在不同女人身上，像我这种高段位的，只会为你一个人制造生活的惊喜。Nice。你还有别的事吗？没有别的事，我走了啊。哎，等一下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了了青山剑，真身孙悟空，我叫了了。好听。啊，我们还能再见面吗？爸。哎，了了，跟别人吵起来了。不行，我得下去看看去。哎，我告诉你，带把的男人不能跟女人动手啊，小梁。动手怎么呢？你给我消停点，听见没？没事，我自己能处理。他谁呀？是我普通朋友。朋友得个毛啊！啊，你能不能好好说话？我告诉你，我脾气好，不代表我没脾气 啊。怎么的？现在找下家了呗？有人给你撑腰了，是不是？行，分就分，把你身上我给你买的东西全给我还我。哎。你有点过分了吧？怎么呢？聊聊，喂，来，你把衣服披上，快。衣服，来，这件也是我买的。这些衣服多少钱？你告诉我。这个，10000。讹人呢？抢劫吗？就10000，一会儿还15000。10000是吧？嗯，对。你等着，别动啊，聊聊啊。10000，点，看够不够。行了啊，拿钱赶紧给我滚。行，等着啊你俩。我等你，我姓刘，用把电话号告诉你吧。行，等着。没吓着吧？走，上车说。Later。害怕吗你？钱我下个月凑齐了还你。钱的事儿那是小事儿，能用钱解决的问题那都不是问题。我现在更关心你情绪。我没事儿。还没事儿呢，你瞅你这可怜样吧。哎，你看我，我给你讲两个故事啊，一个长的一个短的，你想先听哪个？短的。我喜欢你。What？ 我喜欢这样。
长了，这故事太长了，我想我一辈子给你讲。你的脸慢慢贴近，明天也慢慢的慢慢起息。爸，求你个事儿呗。你怎么能用求这个字呢？你应该用使唤呢。嗯，那你能把你车借我使唤一天吗？使唤不了。哎呀，你别这么跟我说话，容易得糖尿病。你听过一句话没？车跟老婆是五百斤，除非什么？除非你做我老婆。太渣了。嗯，哎呀，你就借我用一天呗，就一天。你别给我整这出，我受不了。我同意，我同意。那你把车钥匙给我吧。行，我肯定会好好爱惜你的车的。给你了。来了，小心心都给我响两半了。Hello，Hello。好啊。哎，你告诉我，为什么这么普通的衣服穿在你身上都这么美啊？因为你有一双善于发现美的眼睛啊。不是我善于发现，是你啊，真的太出众了。大半夜的，你找我干嘛？你不知道人在大半夜容易胡思乱想吗？你是怕我胡思乱想吗？我是怕我自己啊控制不住胡思乱想。你讨厌。原来你是口是心非的女人啊。那我希望你不是一个一厢情愿的男人。哎，对了对了，就是这个样子。什么样子？我在你身上看到了爱情最初的样子。那是一杯咖啡就已经很甜，一张电影票在手里穿一天都舍不得丢弃的样子。你是不是跟所有女孩子都这么说过呀？我跟你说，我没见过女人你也不信。其实我遇到过很多女人，动过心也受过伤，但只有遇见你之后呢，我想停留。我觉得至少这一刻我需要顺从自己的内心。笑，你背了好多台词。其实都是由心而发。这什么呀？这是你上次替我解围的钱，我一下子拿不出这么多，这是三千，我以后慢慢还。干嘛呀你？不用吧，我觉得还是存在你这儿比较安全。你收着吧，不然我总觉得欠你什么，我以后都不敢见你了。那可别，我觉得还是见面比较重要。那我先走了。哎，等一下等一下，你有没有一点点喜欢我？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你说十点来见我，我从九点就开始很开心。Oh my god！ 慢慢喜欢你，慢慢的亲密，慢慢聊自己。爸，你来了。嗯 ，Hello，Hello。下雨了，你怎么没开车呀？你没体验过雨中漫步吗？这是谈恋爱标配。可是现在好像不下了呀。哎，别动。有没有觉得这样挺浪漫的？好像这个世界上就剩咱们俩了。你这样我会有压迫感的。是吗？那可能你还没习惯这么近距离接触吧。只要咱俩天天都能见面，很快。很快怎样？很快我就会发现我都离不开你了。贫嘴。别告诉我你会拒绝啊。我想拒绝，但是我没想好一个理由说服自己。嗯。那这个理由你得慢慢想啊，越慢越好。好了，你快送我回家吧。好啊，但你得慢点走啊。为什么呀？你这个腿呀、啊、太长了。我怕我跟不上你步伐。你夸奖别人的话张口就来，你怎么做到的？男人嘛都是视觉动物，眼睛连着肾，到肾了才会走心。可你就不一样了，你是我不敢触碰又无法自拔的梦。我的天哪！其实，在感情上，我更喜欢灵魂上的交流。我懂，其实我也是，所以咱们俩是臭味相投吧？你真是个好女孩。你怎么看出来的？很多人，他们能在车里避雨，但是能共同打伞的却很少。那不是因为你今天没开车吗？来了来了，小心心又给我闲两半了。
快来快来，等着急了吧？着急啊，能早见到你一秒我就早开心一秒。为什么总是在车里啊？因为外面的世界太吵了，只有在封闭的环境里我才能听见你内心最真实的声音。那你现在听见了吗？听到了，我听到了你内心对我的渴望。你一定是出现幻觉了吧？啊，聊聊，我昨晚做梦梦到你了，梦到你跟我表白。那你答应我了吗？太可惜了，我刚想答应的时候我就醒了。要不然你现在再跟我说一次吧。嗯，不，我现在已经困得说不出话了。啊，你白天工作很忙吗？我昨天一夜没睡。去哪儿了？我去了你的梦里。怎么了？你吃什么东西弄脏了？我帮你弄一下去。你听见我心跳了吗？我好紧张。其实我这个年纪啊，已经走过了许多地方的路，看了许多次数的云，喝过许多种类的酒，许了半生，你一笑便是了。聊聊，你知道吗？今天是我们认识的第八天，也是我想向你表白的第七天。虽然我们只认识了短短一周时间，但是因为有你，让我定格了整个夏天。你说的我都有点不好意思了。如果我有尾巴的话，那它现在一定止不住的摇起来了。爸，都白回家了吧？我还想再跟你多待一会儿。那再溜达溜达呗。好呀。我可以问你个问题吗？什么问题啊？你一共谈过多少个女朋友啊？为什么要问这个问题呢？因为我觉得你太会说了，肯定有不少女孩喜欢你吧。你呀，问这个问题无非是两点，第一，想了解我的过去，对吧？第二，你想通过我的感情经历呢，来判断我是不是靠谱，对吧？你是我肚子里的蛔虫吗？来，咱俩坐，来，我给你解答。哎，我不会告诉你我交往过几个女人，因为往事啊就让它过去吧，随风去了，就不用再提了。我很感谢啊，曾经那些跟我在一起的人，其实同样你也应该感谢，因为他们呢，帮助你塑造了一个接近于完美的我。我吐了，我还想参与你的塑造呢。别着急啊，没说完呢吗？哟，咋腿钉包了？你愿意整天通过吵架的方式来相互磨合吗？不愿意。那你愿意忍受一个男人的坏毛病，还得无止境的去帮他们修正吗？不愿意。那你愿意牺牲你自己的宝贵青春去换取一个男人的成长经历吗？那肯定不愿意啊。对呀，就不光是你，所有女人都不愿意。但是如果这个男人是你的话，我会考虑。Nice。听我说啊，亲爱的，你不会想经历那些的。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，饿其体肤，空乏其身，这些罪你受得了吗？啊，你能受得了，我也不会让你受，明白吗？前任呢，就像园丁一样，他不断修剪着我身上的枝叶，直到把我修剪成一棵足以让人驻足观赏的景观树。但是现在呢，这棵景观树归属权在你。啊，你的脸呢？哎呀，在我这儿没有旧爱忘不掉，只要新欢足够俏。那可是我不能一直都很俏呀。容颜嘛，永远不会永驻的，心灵美才是真的美。恰好在你身上我看到了这种美。臭不要脸。好，那换我了啊。你交往过几个男朋友呢？我啊，不能数。为什么呀？因为我怕数着数着就睡着了。